如此独特的灶台，绝对会令你震惊不已。小伙胆大不要命，竟然敢把煤气罐改造成火箭炉，不仅火力猛，而且在炒菜做饭的同时，还具备空调的功能，可以往房间内输送源源不断的热风，真的是太神奇了。接下来就请大家跟小编一起来见识一下此款火箭炉的独特之处。首先，在处理煤气罐之前，先将煤气罐的阀门打开，使其与外界的空气充分接触。等到罐内的气体尽量挥发干净后，再拿来一根吸水管，插到管内灌满水。等到将罐内的可燃物质稀释后，再进行切割作业。先用角磨机将煤气罐的把手切割下来，并将切割面打磨平整。随后在煤气罐的表面涂刷一层脱漆剂，用来去除煤气罐表面的漆料。接下来需要准备一块长为56厘米、宽为45厘米的钢板，并将其平均分为4等分。然后用角磨机沿着划线的位置进行切割。切割的时候，只需轻轻地切割出一道凹槽就可以了。接下来仔细看视频中的操作方法。等到将钢板折叠成一个长方形容器后，再拿来电焊笔将连接处焊接严密。焊接好后，还需要将焊接处打磨平整。准备好同等大小的2个容器后，拿来水平测量尺在罐身画出来一个长为45厘米、宽为14厘米的长方形。接着将长方形容器放在煤气罐的底部以及顶部，分别画出来一个边长为14厘米的正方形，然后再依次进行切割。在罐身的一侧切割出来一个直径为8厘米的圆孔。切割好之后，需要焊接上一节铁管，作为炉灶的热风管道。接下来需要在靠近煤气罐底部的一侧开一个直径为4厘米的圆孔，再拿来一节铁管焊接上。这节铁管作为进风管，后续可以将热风管安装到房间内，冬天可以用来房间的取暖。接下来就可以处理炉灶的内部结构了。你能想到吗？小伙用煤气罐自制的火箭炉，不仅可以做饭，居然还能当空调来使用，成品一出，惊艳全场。接下来需要在长方形容器的一侧做好标记，标记好后，拿来角磨机将这一部分切割掉，然后再将这2个长方形容器按照此时大家看到的这样，将它们组装在一起，并在2个长方形容器的连接处做好标记。接着拿来角磨机进行切割，等到切割好后，需要将这2个部件焊接在一起。焊接时务必要将焊接处焊接严密，防止使用时跑烟。接着拿来事先制作好的炉篦子，焊接在长方形容器内，从而分割出炉灶的燃烧室与通风道。接下来需要在炉底的1.5厘米处切割出来一个凹槽，随后拿来一个钢板卡在凹槽处，然后再准备一块边长为16厘米钢板和一根长螺丝钉。等到按照视频中这样将它们组装好后，再将其焊接在一起，这样炉灶的灶门也就制作好了。接下来就可以将这个组件与煤气罐组装到一起了。到这里，整个炉灶的大体框架也就成型了。接下来就是该炉灶的细节制作过程了。真是没想到，用煤气罐竟然能制作出自带空调功能的火箭炉，堪称是绝品了。接下来需要准备3根方形的铁管，焊接灶炉灶的底部，并在挡板上焊接一个把手，方便操作。随后再切割一个煤气罐，等到在罐身切割出一个圆孔后，拿来一节 L 型的排烟管道焊接上。接着再将这一部分切割下来，然后以其为模板，在钢板上画出来一个圆形。接着再进行焊接，等到将连接处焊接的严丝合缝后，需要将这一部分焊接到炉灶的出火口处。焊接好后，在整体的喷涂上一层黑色的高温漆料，这样整个炉灶的制作也就大功告成了。接下来就请大家跟随小编一起来欣赏一下此款炉灶的成品效果如何吧。此款火箭炉不仅造型独特，而且它的点火方式更是令小编大开眼界。使用此款灶台时，可以先往燃料室内加入木柴，然后点火是从炉底进行点燃的。放入木柴后，需要拿来挡板，接着酒精灯或者蜡烛放在炉底处，等到木柴燃烧后，再将其取走，然后拿来一个托盘放在炉底，用来存放柴火灰，这样处理起来柴火灰会更加的方便。另外，再拿来一个风扇，安装在火箭炉底部的进风管道口处，可以源源不断的输送很多的热能，相当于是空调吹出来的热风。在冬天使用时，可以往房间内连接上热风管道，这样在做饭的同时还可以用来取暖，真是太不可思议了。对于此款火箭炉的设计以及使用功能，不知大家觉得怎么样呢？欢迎大家提出宝贵的建议和想法，感谢大家的观看与支持，我们下期再见。